讲线上教学课程啊，根据资策会的调查，其实台湾已经有67.7%的人愿意在网络上付费看一些内容。是。好，那里面呢，其实高达更多是属于学习一些专业的知识跟技能。哎，很棒。所以大众对于这种线上学习的接受度其实越来越高。对，而且疫情过后，大家也习惯了在线上观看一些东西。对啊，而且有时候函授课程我还要配合时间嘛，还舟车劳顿，但是出门去上课。对，可是线上课程随时哦，信手拈来，手机打开我就可以学到很多东西。很棒，对，很多大师把他们学识还有人生的经历哦，浓缩都在这个课程里面，在家里面就学习得到啦。没错，今天请来六位大师来斗智，赶快欢迎他们。首先，我这边是网课名师，欢迎柯以柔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还有 Rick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Ricky。以及陈辉宇老师。大家好。当然，我们对面线上大师郎祖筠郎祖雄。你好，祖雄老师。每个人的课程都不一样，而且很特殊哦。对，好，先请教郎姐啦。郎姐，好，突破心房沟通术。对，讲是讲沟通，其实这个是我开的第二个课程，它已经除了沟通，它已经接近有一点点是谈判了。哦，对，那我这三大块课程叫一个屋檐下、一间办公室跟一张名片，因为慢慢延伸出来，本来我们只是针对办公室一间办公室，后来发现办公室里面其实有很多外务人员做行销跟这个业务的，所以它叫一张名片。然后后来又发现其实很多人有家庭上沟通的问题、谈判的问题，所以就延伸出来一个屋檐下，所以30堂课。比如说像我跟我爸爸这个几十年来都存在着沟通的问题，是你们算是一个屋檐下。对，可以叫爸爸来上课了。对对 对, 對，太棒太棒。是不是需要上课的是你？我很需要上课。对，但我今天这一集是为你打造啊，真的吗？沟通你需要上课，对不对？对 对, 對。今天还有一个线上团购获利课啊，对，获利你最爱嘛，对对对，柯以柔，以柔姐嘛，对，因为其实我算是演艺圈第一个做团购的艺人转型，然后一做就做10年了。那我觉得，因为其实很多人对于团购它的整个流程是很模糊的，因为其实现在太多模式了，所以在这个课程章节当中，就是会帮大家一一拆解这些步骤，包含就是哎怎么样去选择自己的经验平台适合的模式，然后到怎么样开始，这样对，就让你从团购小白变老手了。对，那你自己除了上课以外，再来的就是你一定要去做做看，接着就是时间的累积，累积你的观众嘛，是，跟累积你的财富。哦，这个不容易。那除了线上学习一些知识之外呢，哎，有时候我们也会看过这个透过荧幕自己运动啊，对，或者是自己养生啊，自己练肌肉，让自己更健康。对，没错，所以我就把我的这些健身跟饮食浓缩成一个线上课程，是叫做祖雄的腹肌养成。腹肌养成，对对，腹肌养成。哎，您真的也应该要上一下，要上要上。所以这那一定应该跟吃什么有关系？对对，也有系统化的健身教学，那也有吃东西，那吃东西也有一些，比如说在小吃店怎么吃，就是因为我们有一个健康相对论。对，就是不是做到绝对，因为办法有人做到绝对，外食太多了，对 对, 对, 对，怎么样去对比？比如说去便利商店怎么买，哎，去小吃店怎么吃？对对，然后里面有一个叫做卡路里的金钱观念，因为很多人对于减肥是没有整体的观念，他会觉得说，哎，我好像想要瘦身，我就去运动一下，可是就没有办法长期持续的运动，所以这需要两天比较完整的观念。对，哎，现在大家都在比哦，不只是比谁的内容丰富，还有比服务。接下来这个也是健身教练，因为大家最喜欢就是去现场看那健身教练一对一，他专属于我啊，有时候可以摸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们试一下这个。不是健身，那不是健身。刚刚聊的是健身房吗？是啦，是。然后有时候有一些健身课程，如果线上，你就会觉得老师好像是有点像发群组，就是对着大家讲话。那现在有人卖服务是可以卖到线上也有一对一的。哦，真的。那 Ricky 教练，其实我就觉得减肥这个东西啊，网络上知识实在太多，大家都有在宣传，可能要吃健康一点，可能不要只吃鸡胸肉，或者是炸了不要吃。可是知识这么多，重点是如何应用在生活面，这很困难。所以我们就讲求一个理念，叫做减脂结合生活。你一定要从你的生活中，你的外食会吃到什么，你的聚餐会怎么吃。可是这些事情其实不是靠讲就那么简单的，对，也不是说我看一个内容看一看，我就直接这样做。每次那个可能我们今天聚餐，然后一个炸鸡过来，你要想要吃还是不吃，是先吃再说。他刚刚讲说，哎，不是看就知道该怎么做。对，他刚刚是在讲说他看过祖雄的课程的感想。没有，我认真问
你，你要出课程之前，你会先去参考其他同业的吗？一定要把全部的人都大概看过，然后有点像是你只有知识内容，对啊，选出自己的不独特性，是是是，所以我才延伸出那能不能做一对一的服务，然后我就用一个方法叫做三C减肥法。第一个C是 confidence， 你要先给他信心，对，他才会觉得说，哎，我做得到，我好像可以。然后第二个呢叫做 consent。你先有信心，你跟他讲知识，他才听得下去。最后一个就是 combine life， 你要把它结合在生活当中，然后过程当中都是一对一的营养师去完成照顾每一个学员。啊，第四个 C 就是 Coco， 他就会付钱。没错，你要先给 Coco， 后面你才看得到。他就会，他觉得你有用，他就一直 Coco 给。第一个 C 其实是 Coco 啊。当然是要教你健康瘦，是，而且现在线上还可以学才艺哦。啊，嘎老师学唱歌的，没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嘎老师。你好。我的课程目前有分两部分，一个是线上课程，就看影片的那种；一个是一对一的课程。那看影片的那种课程呢，主要是针对有些同学，他可能连自己歌唱问题在哪里都不知道，所以我是根据我十年教学的经验，就是把歌唱的技巧跟一些怎么样唱歌才会好听的部分，分为三大能力跟十六个子能力。那你上完之后，你就会很清楚的知道自己到底唱歌是欠缺了哪一个能力。那么一对一课程就是要听学生的，对，客制化，听他声音的状况，直接就是针对那个问题去帮他做。其实一对一真的很重要，很重要，不然你不知道你的问题在哪里。像我觉得我是没问题，你没问题啊？会不会他的没问题就是最大的问题？对，觉得自己没问题，不知道问题到底自己有问题。每次去 KTV 唱歌都很好听，为什么一出来清唱就怎么会这样？就怎么会这样？对不对？还有那种音色不是天生的嘛？那个好像也改不了，有没有的救啊？魏宇老师。可以的，哎呦，最近在知识卫星开了我的歌唱，哦，我也是歌唱，对，歌唱技巧的训练全指南。是，其实我们的训练会是直接针对发声的肌群去做训练，像是软腭啊、舌头。当你直接去训练这些肌肉的时候，你的声音就可以有很直接的改变，你就不需要去想象抽象的什么头腔啊、胸腔，你也不用找丹田。那这是我课程里面的一个特色。哇，今天两边的老师都很厉害，而且他们这样宣传这样讲，我每个人的课程我都很想定来上看。是，但是两队今天来比拼，到底谁的智力更胜一筹呢？今天获胜的队伍有机会可以得到10万元高级家电组哦。